那个婆婆，不好意思，可以帮我拍一张吗？好，谢谢你啊。哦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实在不好意思。好，谢谢你啊，我在这里就可以了。你要站那个方向？哦，对对，你就这里啊。对对对对，就这个方向。对对对，就这样可以了。就这样哈。对。啊好。好。对、okay, 这个时候的，对对对，好。哎，我手别忘。好，谢谢啊。啊。半身呢？啊，对，半身的。好，你口罩给我拿下来。不需要。不用哈。啊。OK。好，谢谢啊。来，你看看有没有。哎，特别好，谢谢你。好，好，谢谢了。小卷还是哦，嗯，他们我们叫这个，就有一点像、啊、那个鱿鱼，你知道吗？对对对对对，我觉得有点像。它就是鱿鱼，让你看一下台湾医院，新鲜的，看就很新鲜。嗯，那你们看一下，在台湾医院不用家属做饭，这个是医院提供的营养餐，这个还有这里糖尿病的饮料，好吃吗？美女？嗯，好吃。嗯，说谢谢。妈妈没有常吃到这种，没有吧？吃到一个月以后，他就觉得腻了。打招呼，嗨，嗨，来打招呼，嗨，跟你们说一下啊，今天我们特别特别感动，真的超级感动。今天做什么让你感动啊？嗯，今天就不用下奶粉就来干。今天护理人员看到我爸还要下一次去买饭去，然后直接跟我爸说，我把你跟你妻子那一份都给你们订好了，然后以后你们可以在里边直接吃，不用再往楼下走了，就超级贴心，而且上来的时候直接跟我说了一声，是不是？嗯。感动不感动？感动。嗯。感动。那你懂什么了？哈喽啊，大家晚上好，我现在给我妈把东西收拾完，嘱咐完，然后我现在就可以回去了。现在是台北时间晚上7:14了。昨天更新的第一个影片真的让大家担心了很久很久，因为最近在台湾医院我自己就是处理的事情比较多，所以没有来得及更新。那现在我一边走一边跟大家讲一下我这段时间为什么没有更新。嗨，特别感谢这段时间所有朋友对我的关心和帮助，以及帮我出的方式。我为什么这段时间没有更新影片呢？先说第一个原因，那一天就被公安局，中国大陆公安局喝茶之后呢，我就没有再敢更新了，因为我害怕会影响我来台湾这边事情。然后第二点，我真的要跟大家去说啊，我们从中国大陆的北京出发的当天，就是上午的时间，早上应该是8点多吧，我们当地那个出入境的警察，不是北京的，是我们当地的，又给我发信息问我曾经在土耳其的一些事情。我当时我真的超级超级紧张，因为我害怕影响我爸妈，他出不了境怎么办，所以这是两个原因没有来及更新。然后第三个原因是什么呢？我们出发的前一天，我母亲突然发烧了，烧到39度，我们通过物理跟药物各种降温，然后所以那个时候我真的没有心情，本来想象的画面是特别舍不得特别温馨，没有想到变成特别担心了。之后第二天早上醒了之后还是有一点点发烧，我们吃完所有降药的就是降温的药物之后我们才出发的。本来打算在路上各种拍，各种跟我姐、跟我妹、跟我们亲人离别，但是真的时间不够，因为都是我一个人在处理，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当时录的影片内容比较少，也没有来得及拍。然后第四点原因，因为当时刚到嘛，到了台湾，不管是到了台湾还是到了北京，那个时候因为网络问题，毕竟我在台湾医院这边有很多事情我们要处理，比如说我们到当天我们要办理各种东西，所以我就没有来得及更新。所以再一次谢谢。嗨，现在是15号的早上，14号的晚上。大家凌晨好，今天挑这个时间，一定要跟大家聊一下。今天看到很多朋友
给我留言说欢迎你来到台湾，不管是给我评论还发私信的，我知道很多人很激动很激动。我先说一个小小的事情，我这次能够成功来台湾，特别感谢一个台湾的女士。当初在上个月10号的时候，她是无意间跟我聊天，她说你有你母亲的病历一些看病的一些东西吗，能方便发给我吗？因为当时帮助我的台湾人超级多，然后马来西亚人也比较多，我就全部都发给大家了，我并没有很在意。之后没有想到很多事真的顺理成章了，这个台湾这个女士呢就一直在帮我处理，一直在帮我问。刚开始我说句实话啊，我以为我遇到一个骗子。你说我在中国已经花了那么多钱了，在中国大陆这边对吧，在北京花了超级多钱了，我怎么敢再相信一个别人去，他什么都不要求我给他，就义无反顾的帮我。我当时心想，我要是再找朋友借一些钱，万一被他骗了怎么样？但是这个台湾的这个女士从始至终没有给我提过一次，要说啊，你能转一些钱吗？需要怎么处理的事，完全没有。但是她一直在跟我强调，她说，在事情没有办成之前，你千万不要提出来，也不要再说，因为现在你所在的地区你不是台湾，万一最终你来不成了怎么办？因为我们都希望你妈妈能来台湾治病，我们也尽量想办法，希望你妈妈能在台湾心情过得愉快，病也能治好，还能再回去。所以每次我在超级激动超级开心的时候，稳住，低调低调，一定要不要去说。之后呢，我们办理所有东西，真的不管是里边需要文件了什么东西，反正就是台湾这边花费东西都是这位台湾女士帮我们弄的。他甚至因为现在台湾移民署呢不再接受大陆的个人案例，只交给三家旅行社，他甚至把他的房子都抵押出去做担保，这样的话因为防止我们中国大陆人在台湾看完病之后人就跑路嘛。你说我作为一个素未相识的大陆人，我内心什么感受？我真的超级超级激动，但是这种激动真的没有办法跟大家分享，我只能每天录很无聊的影片跟大家说，哎呀，我即将来，即将去香港了，即将要去马来西亚了，我只能这样去聊。所以再次呢跟所有的朋友道个歉，对不起，希望大家真的能理解我。我当时当我知道我们入台证完整下来那一天之后，哇，你们是想象不到的开心，你们是想象不到的激动。当我跟我妈说，我说有一个台湾的姐姐一直在帮我们，你知道我妈第一反应是什么吗？人家傻呀，人家为什么要帮你？但是我妈真的轻呼这个姐姐，这个台湾这个女士对我们的关心了，她把我们能想到的能想不到的全部都帮我们办理了，不管是入台证，不管说我们在台湾需要的一些东西，甚至她每次凌晨时间还担心我妈在大陆北京呢会不会生病，告诉我们说你们马上要就来台湾了，一定要小心啊，一定要兼顾好爸妈的身体健康，千万千万求求你们了，一定要注意卫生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别到时候马上快到这儿了突然发烧感冒了怎么办，到时候上不了飞机。他每天好像是我的亲姐姐或干妈似的，每天各种关心我。然后当时我妈的变化就已经很大了，我妈说为什么台湾人就这么好，他什么都替你好，因为他，你比如说我妈需要的被子、枕头、衣服，甚至他还给我妈准备了化妆品，就是他给我准备这些东西，我姐、我妹都从来没买过。你想想，作为一个大陆一个60岁的一个奶奶、一个阿姨，她能是什么感受？然后再说后边，我们到达桃园的那一天，这个姐姐就开车接着我们嘛。哇，从一下飞机他就各种帮你弄，然后我们到了之后给我们准备那个包裹里边东西超级超级多，就是什么毛巾啦、口罩啦，还有要等等等等，反正就是甚至他给我买了一张床。我就有时候我真的在觉得我觉得自己好像在做梦一样，前几天我明明还在中国大陆呢，我现在已经到台湾了，我所有的幸运都是来自于台湾这位女士，
所以很多知道我要去台湾的人，不管是大陆一些朋友，还是澳大利亚的一些朋友，还是海外华人朋友，还是说台湾朋友，都说这名女士就是我的贵人。甚至这一天在医院的时候，她竟然还给我妈喂我妈饭，然后给我妈擦桌子弄地上，别人都以为她是我们儿媳妇儿呢嘛，都以为是我的媳妇儿。我妈就超级开心，隔壁那个阿姨说，哎呀，你看你儿媳妇多孝顺，一直在帮你收拾东西。但是她真的只是我的一个贵人，一个姐姐。但是这种幸福我憋了很久很久了，真的我很想安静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想告诉大家，我虽然有可能在中国大陆经历了很多很多的不愉快，但是大家不要担心，我遇到了一个贵人，她到现在还是在帮我，还是希望我们过得更好。所以就理所应当就不是就是不叫理所应当，就叫顺水推舟就到台湾这一块了。所以之前我跟大家说的什么去香港、去马来西亚、去哪儿，我希望大家不要去在意，我只是为了嗨，大家下午好。我昨天晚上真的要跟你们说很多很多我一直藏在内心的事情，但是昨天太难受了。昨天因为我觉得有一点点高血压，因为那个时候已经是凌晨时间了，所以我就赶紧回去休息了。本来打算那个时候跟大家再聊一些，把影片再录完，然后再剪辑一下，我再睡觉。后来我一想，我剪辑完了我肯定会比较兴奋，然后再看到大家给我的评论，我就更不想睡觉了，所以我就终止了这件事情了。但是今天早上我还是很早就醒了，就真的就很兴奋兴奋。所以今天我还是想跟大家聊完，我觉得这次能够真的真的能踏进台湾这片土地，真的感谢所有朋友对我的帮助，不管是我的保证人，还是说当初帮我申请台大医院的那位女士，我刚发现她没有回我，还有帮助我的一个台北的一个哥哥，还有所有台湾的朋友，你们给我提供联络方式，甚至海外一些朋友。当然最最感谢的还是这个来自于台湾这个姐姐，前边跟大家聊了很多了，这个姐姐把我们的入台证帮我们担保，帮我们做各种东西，全部都是她帮我们搞定的。甚至我不是跟你们说，就是说她帮我们收拾东西，就是在我亲姐身上你都感受不到温暖，在这个台湾人身上你无处不在。但是他对我们的帮助不只是对我们身上，你比如说我跟他一块做捷运的时候，有个女孩睡着了，然后我们下车，他发现那女孩还在睡，他跟人家说，妹妹一定要醒一醒啊。然后之后我们在医院的时候，有个伯伯插那个健保卡的时候不会用，我俩本来在聊天的，这个姐姐立马去过去帮忙。之后还有一次是发生了什么事情，我们去桃园机场拿我的笔记本电脑，回来的时候呢，有两一个身体障碍人士，他们在卖东西，本来我们是要走的，他又返回来，然后又在那边买了很多东西，其实他那个东西他也吃不了，他就全部就买走了。我觉得这个姐姐真的是对我人生呢帮助很大，也给我很多警示，所以我觉得再一次很感谢感谢她。我觉得她对我就是来说算是一个最大最大的一个恩人吧。中间呢我会让你看一下，甚至有一天他还给我妈行大礼，就跪在地上就说，阿姨一定要开开心心的啊，我这里给你行个大礼了。就是我觉得连我爸妈都做不到这一点点。做人嘛，要是勇于知恩图报，但是这个姐姐给我的反应，这个台湾朋友他就是说，我对你们的好你不一定以后能给我怎么样，但是我希望你能把这种爱的循环传递下去，你能以后等你家庭好起来了，当别人在需要这些帮助事情，我希望你能把这种事情帮助别人去。中间再插播一个小小的事情，就是说我母亲在台湾住院生病这段时间，比如说突然发烧了，这个姐姐凌晨也在问我们，我们在北京的时候我妈不舒服，甚至这个姐姐凌晨三四点还在担心，早上很早起来问我们病情怎么样，身体怎么样。
这真的不是一个普通人或者说一个陌生人真的能办到的。所以当时他第一次在帮助我的时候，一直到我们头来台湾之前，我真的以为自己遇到骗子了。他为什么对于我这个陌生人帮助我这么多，给予我这么多？更过分的一点，我不知道有没有说啊，他甚至会花费一天的时间或半天时间在教我父亲在台湾怎么坐捷运，怎么坐地铁，怎么坐公车。而且有时候在我语气不是很好的时候，这个姐姐就说跟爸爸一定要好好讲话，他年龄大了，他有些东西不懂，我们要理解他们。所以我觉得他真的不只是我的恩人，也是更是我的亲人。当然不止这个姐姐，所以我今天唠叨有点多啊，很多台湾朋友也是。我特别特别感谢大家，特别感谢大家你们对我所有的关心。只不过当时因为在中国大陆嘛，很多东西我不能说出来，我也没办法表达出来，所以就撒了一个谎，就说我们去马来西亚去香港，就故意不说台湾。客气的话我们不要讲太多了，我就觉得时间是最好的答案，我希望我能给台湾带来一些惊喜，也特别谢谢台湾给我这个惊喜，保佑我老妈，保佑大家，保佑我老爸，所有人平安健康快乐。